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平民百姓。现在为大家测试的关卡是英灵降临水，海洋守护者超级。哦，这关卡刚试一下，那个墨妹攻击力有点夸张，被 GG 掉了。哦，所以我放了一个那个精灵女王。哦，精灵女王加上这个鸭王的回血量，这样应该是蛮够，因为回血会回不了，因为攻击力太过 OP 了。哦，基本上前面就是先除 CD 啊。哦，会累格是正常的，就习惯就好。好，目标是把精灵女王除起来，是目标啦。啊，可不可以达成，我们不晓得。哦，基本上回得了血就好了，不用一定说两只要赶快把它处理掉。像这回合就大很轻了，有没有？哦，打很轻，主要是因为我要除 CD 啊，所以打轻一点。我靠，尽量做一就好了，因为他攻击力还 OK。哦，刚刚我是直接除 CD， 我就直接冲过去了，发现不行，你除技要第一回合就要开始除到一个差不多的程度了。骷髅头了哈，不过我还是除。反正都要回血，直接把它送走没关系。哦，当然我们是预计可以遇到康伯顿了，哦，要靠他才比较有搞头。靠，讲完就不给我。哦，这还蛮痛的，蛮痛没关系，我们就补多一点。我靠，这次先把它处理掉了，我觉得是这样会比较好，顺序要抓一下，因为那只可以除 CD， 左边那只不好除，我是这样觉得啦，没有说一定。强制性就一定是说怎样才是正确的。好，留一只给我 ，OK。一样跟刚才一样就除技了，尽量做一 combo 就好。哦，现在转心也不是不转，也不是说真的，因为转心它就会死掉了。没关系，我们恢复力很够啊，还有五回合治愈之心就有了。忍耐一下，啊，骷髅头出现了，一样不打。哦，所以不打就是不转心呐。啊，这时候就要转了，请把 combo 做多一点，不要说这样还死掉，那就很糗了。看起来有点危险哦，我不知道这次攻击多少，这次也不知道，但是我会选择这样打吧。个人建议是可以放一下技能好了，木的还好，没有很多。哦，这样已经做很多了，这样还没有感觉就没办法了。可以撑，可以撑。靠，斜转失败。哦耶，舒服。
是第几关哦？哎呀，第四关，还好。我技能都出起来，所以尽量用力打没关系。哎，虽然知道我知道用力打力道也没有很大，但是还是要用力打。然后八 combo， 连这种小怪都打不死。故意留心的，因为我拿来补血的。哦，台面上新珠不多，我们转一下 combo 做多就自然而然就没事了。然后利用 combo 狼出技啊！啊，我现在出什么？要出 CD 我也没有要出什么。哦，怎么刚刚好？好，加在，还有一关可以撑。顺序是这样哈。玩什么啊？啊，舒服！卡星，漂亮！居然能够卡星，我也真是佩服他。我尽量还是用单体攻击啊，原因是因为我还想要那个，好像用到全体了，是不是？靠，真的！哦，因为威力不是很强哦，所以还可以混一下。好，又全体攻击，留一只吗？这时候千万不要三只 CD。哦，好加载，哦，这次扣血扣很凶啊，血量要超过多少啊？忘记了，好不重要。哦，总之就是全体攻击。哦，刚来场是很好笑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忘记开那个亚王。直接就给他送出去了，看一下哦。现在火柱很多啊，所以这回我可能先绿珠，留下一回合再 K。啊，算了，就这样就好。啊，抓羊。非常好的抓羊攻击，我们看一下哦，一二三四五，一二三四，所以已经是转暗的这个。哦，这时候的女王先不用开，但鸭王要开。我刚忘记开鸭王，有够糗的。下面做一排六啦，我是习惯这样用。好，没动。嗯，不错，应该可以三分之二以上，漂亮。看到这个精美的血量有没有？当然，这是我们绝地风啊，不是啊，没有绝地风声可以开。哦，女王就给它开下去了。女王应该补得了一半吧？我看一二三四五，哦，漂亮的女王，我喜欢。不过我没把她 KO 掉，最危险的关卡已经通过了。哦，接下来关卡应该都还好了，你知道，不卡心就不会有事了。靠，没指定！哎呀，我不想打那一只哎。
这时候不能轻敌哦，因为你可能会死在二连击的手底下。总之现在就是不要断心就好了，不要断心，后面都好打。好人在玩更新队嘛，三到五 combo 这样这样玩。哦，基本上 有问题就第六关啊，第九、第十都我是觉得都还好，都没问题，因为没有带神。哦，正常我是会带啦，就是会带那个水妹啊，就是因为水妹不能带，所以我只能用这样的队伍了。什么攻击力啊 ？shit！ 哦，有看到那个很漂亮了没有？我能说什么了？哦耶，舒服。哦，没有，像这样的恢复力哦，简直就是轻松打。哦，当然不免俗，他一定会给你来卡一下那个心，有没有？你说他不是故意的，说这个也是蛮奇怪的啦，哈，可能是巧合啦。我也不知道啊，就是会卡心。那么这 OP 的恢复力，因为你没有水妹控场，所以你只能这样玩。第九关零三小龟龟，哦，然后神主，所以我们不能放神，放神就是自寻死路。哦，那个来不及无所谓，我们一样秉持着我们的三到五 combo 的水准，哪怕他卡心没关系，我们有三只，我就不相信这样还会卡。你能够给我怎么卡，我就不信。好，卡星是不是没问题？没问题。零三小龟龟我知道，卡星嘛，这小问题啊，很好处理。我右边留三颗，总该不会就断了吧？哦，所以现在基本上就是轻松打的状态。哦，如果到这里还没办法轻松，那没办法了。就像慢慢慢慢的折磨他了没有？但我们已经被人家折磨过了，现在换我们去折磨他了没有？当然我们秉持着那个以德报怨的那种心态啦，不要就说对不对？就是怎么讲呢？就是给他死，没有错，以德报怨。刚刚一直残虐我的，哎靠！哦，这样转着转着，不知不觉我们的女王，等一下就会转好了。基本上我还是建议先开这个。哦，罗恩法都是这样，因为那个有两只嘛。朱雀有两只。
我有没有觉得我现在打得很轻松的感觉？那种 feel 就出来了没有？哦，基本上其实不管怎么讲啊，除非像之前那个迷路那种关卡，那个真的我真的是投降了，真的。那设计的跟地狱一样，如果有玩过光狼应该就知道啊，那个迷路那一关，倒数第二关设计跟光狼一样，两秒转珠，然后小怪复活，那不是跟光狼一样吗？我是不晓得那个关卡是这样设计是不是对的。哦，不然正常的关卡来讲，我是觉得说你只要卡牌有搭配到的话，都不会太难过啊。哦，我们可能弄个满等满级的，每一次都满等满级，然后可能，哎呦呀，骷髅头出现了，所以有些时候不能太轻敌，我看一下，一样转这个。哦，强化盾哦，这是很容易把我们的那个强化心弄断气。不是强化心弄断气啊，讲错了。为了要组强化金，很容易把那个精灵女王的 CD 弄断掉。哦，不过我们为了要好打，一样就是保持心珠不断，这是基本原则。啊，心珠只要不断就不会死了。因为下关也是要靠回复力的。哦，三只转心自己好好善用。哦，像这时候我会转这只。哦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有强化心。两 combo， 看来我三到五 combo 我退步了，退到只剩下两 combo 而已。哦，因为你要五连心啊，所以很容易会把你的心珠给断掉，这个要注意一下。哦，这是攻击力113350，基本上也是有点更新的那种攻击力了。哦，想办法再找机会做五连吧。正常的话，我们就是这样打就好了。哦，例如说我出久一点，等到下回有编我嘛，然后我看有没有五连，哎，没有五连 ，shit， 靠，完全没有五，哎，完全没有画面，是怎样啊？然后这时候我就放技能了。哦，因为这次没有，我会怕断心嘛，所以我可能就是开鸭王跟史莱姆王，可是一波送不走啦。好，跟他赌一下，反正我女王还没跳起来。哦，一样下面集六颗，哦，然后三颗。我边讲有没有边挤不出来一样。哦，那边三颗星座我是故意留的哈，不是没转到。哦，好弱的爆发力啊。要靠自己的。哦，做尽量做就是做出强化珠啊。那你要回血要活下来，可以先活下来再慢慢凑，这没问题的。有没有像这样？啊靠！断心！好在我还留一只朱雀。
三到五康博的水准就又发挥出来啊，三康博就算了。然后这时候要集五颗了，嗯，就这样吧，两康博非常好，我又进步了。这好像是两combo是吧 ？Very good， 嗯，这样看起来比较像样哦，非常好，又断心了，觉得这是戏弄我这样。所以我们慢慢跟他玩，哦，求稳不求快啊，一直以来都是我的打法，哦，平民转租你要快，说真的就不叫平民转租了，不过也很难讲哪一天我也练出神转租嘛，是不是？哎，漂亮，这个钓得漂亮，哦，我是尽量用比较，就是没有，不是说什么很高速的转租的手法，就是做一个录影给大家参考啊。因为毕竟还是有很多玩家，哦，毕竟还是有很多玩家在玩的时候，其实他就算有队伍，可是他可能转的不一定那么快啊。哦，所以用这样对我来讲。哦，用一个稳定性的对我来讲，这个对我还算 OK 了。哎，想要我断心吗？都没有。啊，要注意的是第六关啊，这后面这几个都是慢慢这样玩就好了。哦，像现在有两只已经。都没 CD 了，所以我可能就是消散而已。哦，因为我要储新珠出来。哦，像这样就有了。好可怜啊！哦，断心，看到没有？所以为什么我刚不消就是这个原因。而且悲剧的是，现在不管你开哪一只，有没有，都一样惨，没有强化的。哎，哦，差点断心，断心，我命也断了，说真的。哦，还有三回合，底线又断了。好吧，开一下这一只，虽然说只有三颗，可是有强化的。再断一次吗？没有，好加载。哦耶！我靠，累个成那么可怕的鬼样子，非常好！我要断，哦，没有断啊，是没有强化而已。我，哦，看到这种血量，我真的想开绝地逢生，说真的。
妙啊！哦，因为现在都没有断，所以我们想办法，像我木珠，我等下下面就做一个五连的，好，哦，像这样。哦，因为木珠做五连就有个强化木了。哦，这时候哎，漂亮，看到没有？你就可以转，不转木也不行啊。shit，扎住太多了，所以我决定还是不爆发。哦，留这个强化星把它留下来。哦，留在下一次的爆发。靠，他自己把我爆发掉。好啦，OK 了。我现在没强化珠啦。有啊，强化火，很好笑。又来了，又断。三只是够用了，开一下吧。哦，再一波送走应该不是问题啊，我是这么觉得。我不太建议开这只，直接开机就好了。哦，开这个就好了。因为是两倍还是2.5倍，忘记了，应该我没记错是两倍了。哦，记得要弄出三个颜色出来。哦，虽然说我也不知道我在煮什么鬼，五康博，这能看吗？这什么鬼啊？又断，哦，所以刚没有开，算是正确的。我希望这样就可以把它 K 掉了，哼，还没死。我们跟他缠斗了那么久。他应该下地狱了吧？狗腿 L， 基本上没掉卡片就很没给面子了。这个关卡要弄成这样了，太夸张了吧？好了，这个以上是水游他那个差点讲脏话哦，水游的兽队的算兽队吧。妖兽队的示范，谢谢大家观赏，拜拜。